今天我们补的是生铁上的一个气孔砂眼，补材选用的是5丝的不锈钢片，机器用的是工模具修补机。这款机器的优点是可以适用任何金属材料的修补，而且操作非常简单。缺点是结合度它比容富氦要低，不是冶金结合，那工作时间长了以后呢，焊补的地方可能会脱落，经常应用于注塑模、冲压模的修补，或者是导轨的修补等等。你觉得这款机器怎么样呢？